在浩瀚的生物世界中，有一种蛇以其庞大的体型和独特的生存方式，成为了人们关注的焦点。它就是森林眼镜蛇，也许是世界上所有眼镜蛇中体型最为庞大的。森林眼镜蛇是一种让人既敬畏又好奇的生物，平均体长达到1.4至2.2米，有些个体甚至能长到惊人的2.7米。其矫健的身形上覆盖着形状各异、大小不等的鳞片，使它看起来威武而神秘。虽然它偏好低地森林和潮湿的热带草原作为栖息地，但其出色的适应性让它在非洲许多地方都能安家。森林眼镜蛇是一种全能型猎手，它不仅具备出色的游泳能力，还擅长攀爬。无论是树上、地上还是水中，它都能游刃有余地猎食。它的背部呈黑色，腹部为黄白色，并伴有黑色横纹。这样的体色既有助于它在环境中隐匿，又能起到威慑敌人的作用。而其白色的唇鳞则带有黑边，给人一种独特的美感。这种眼镜蛇主要以小型哺乳类、青蛙、蜥蜴或蛇类为食，有时也捕食鱼类。其捕猎手段主要是依靠伏击和追踪。这两种眼镜蛇家族的成名捕猎技巧被它运用得淋漓尽致。尽管森林眼镜蛇的视力并不出众，它们只能看到一个灰色的世界，但它们分叉的舌头却能帮助它们在空气中收集猎物的气味分子，从而确定猎物的种类、大小和方向。当森林眼镜蛇感受到威胁时，它会采用典型的眼镜蛇警告姿势，前体抬离地面，头罩变窄，并发出嘶嘶声，以此来威慑敌人。他的眼神和姿态都透露出一种强烈的压迫感，让人不敢靠近。尽管他在非洲土生土长，但在森林里很少出现在人群聚集地，因此他的名气并不如其他眼镜蛇那么大。然而，这并不影响他在眼镜蛇家族中的地位。森林眼镜蛇拥有致命的毒液，其毒液的杀伤力同样不容小觑。它的毒液能导致猎物迅速麻痹，如果不幸被其咬伤，将会带来严重的后果。不过好在森林眼镜蛇极少有咬伤人的案例，这主要得益于其栖息地的选择和谨慎的行径。总之，森林眼镜蛇以其独特的生存方式和出色的捕猎技巧，在生物世界中占有一席之地。它的存在既是一种自然界的奇迹，